支持帅哥。你看 Ken 哥都跳过我们。我们的小小车。Banana Milky TV。Hello， 我们现在出去了，早上吃了早餐，忘记拍。我们要去拿车了。OK， 打包声音出去了。相机，我第一次用这个，我好像有点手酸哎。才1分钟吧。等下我们拿车见吧。我们把这个行李留在这里。我们出来了，然后人家讲这里的天气很热，但是出来还是凉凉的。现在我早上冲凉出来的时候冷到半死哎。因为房间有人气嘛。但是很冷哎，房间有人气也没有这样冷啊。没有啦，很夸张的。是房间冷气冷吧？还是你调不够热？有热，然后现在出来还是凉凉的。现在凉凉。但是是有太阳啦，很晒太阳，但是还是凉凉。可能中午比较热。是啊，那我们等中午啊。好了，然后现在我们去拿车了哈。你什么事这样高兴？我看那个Australia月历耶，2020年的，然后猛男到完帅哥在里面。直接叫我拿钱出来给啊！也有美女的，你看，好懂吗？是不是？是不是要买来做纪念？15块一本。Oh my god！ 耶，支持帅哥。你怎么会自拍我？你很兴奋啊！哎呦，其实看到帅哥。因为在飞书已经看到了，每天都在因为我那个救火员呢，什么？结果看到真的。就看到真的月历，也不买吗？是不是支持救火员？因为他们要灭火。他们要灭火，灭我的熊熊烈火。紧哦你。慢慢回去欣赏，还讲不完没有哦。I'll show you. You can save money. Okay. So Rocket is 5 zone. So if you need 2 tickets, it will cost you $17 just for 1 day. If you buy this ticket, it's unlimited ticket for both of you. Return as well. For how long? 1 day? 1 day till the last day. So you can save $4 with normal, and as well as you will save lots of money if you're traveling. Wow, I see. Okay. So family is for 2%? 2%. Okay. Great. So only they will check the blood group. 我们火车来啊！你还在念念不忘啊？那个消防员。走。可以看。啊，上。一个钟，一个。哦，一个钟。我们到 Rockingham， 现在搭巴士。我们南下来拿车了，又往北上去，说嗨。Rockingham。现在我们的巴士，然后我们的停是这样子的，反方向了，可能是要挡风吧。是哦，反方向哦。大马路在这里，但是它的那个东西是这样子。你什么？挡风吧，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全部反哦。那个没有反哦，那是正面的。全部都是向这里的。全部都是向那边的。可能是那边有大风来，还是怎么样？为什么要人家向这里晒太阳？不知道什么原因，有人知道了，来留言告诉我们。我知道这里很多苍蝇啊。
is a push button unlock. Okay. Simple. Yeah. Your lights are on the right hand Is side. there here. any spare key? No. What if I lost it? I mean, what if? Don't. I believe we have a spare key. Oh. Yeah, but please don't. Okay. Of course not. That would be quite hard if you're quite far away. Over this side is your storage. This is, you just got to pop this chair forward a little bit after you're done driving. So if you're getting ready for the night, just pop the chair forward a little bit, and that'll go up on the gas strap. 耶，我们今天睡在这里，哈哈。这样靠近啊，我们去看后面， Here's your kitchenette. 我们的厨房。 20 litres of water there, 10 litres there, 10 litres there. To as much Are these drinking water? Yes, yeah, Okay. yeah. That's all drinking water. Pretty self-explanatory. You can pull your cooker out, sit it on here and everything. That's quite strong. So put all your food, etc. in there. On this side here, more storage. This side here has all your cooking utensils. Underneath here is your Gasmate grill. A little 12-volt outlet here, and your voltage. So it's hard to see at the moment, but that's at 13.1. 我们开这个帐篷，都可以 Roll 这。 out. 哇哦， Takes a little bit too long, but these legs fold out. 可以开起来，遮太阳。 Now there's a button in here, so you push down, slide it out. That's your fridge there. You can feel that's already cold for you. We've had that on, ready to go, so you can chuck your food straight in there. 这是新出来的第一个乘客驾，所以哦要小心。我们的小小车，我们来到我们的车啦！我们的车就是这样子啦，直接一张床就在后面了，是不是很棒？小小亮，然后现在是全新的，我们第一个乘客，我们开包。我们开发了，所以你要小心驾驶哦。OK， 然后现在我们要出发去买我们的晚餐。哦，是哦，食要买材菜。对，我去找。然后回去我们的酒店拿我们行李。超市了，然后刚才买了这个5.9千不了哎，便宜，很香。然后现在老板不会出，因为太大量了，对他来讲太大量了。是哦。然后等旁边的人出现，我在然后才等右下去。边的出啊，还不出。我左这边不知道被调。可以啊，你这里那边我头左那边出可以啊？我头左那边出可以吗？可以不可以？啊？不可以。不可以啊？然后我们终于出到了，刚才那地方很窄。1个钟头啊，差不多。他在这里1个钟头。好啦，我们现在回去酒店了，买了菜啊，耶！我们拿完行李要放在车上了，然后现在要去去买东西吃，又买。Apple Pie， 这里的出名的 Apple Pie， 耶！来出来啦，这大盒，你知道没有？我们2个人吃，很大，比我想象中还大哎。就是这样大盒吧，standard 的。哒啦！晚餐不用吃哦。这个 pub 1辆车要15块。
看无尾熊。你看 K 哥都跳过我面前啦，他在 M 着你啊，跳跳，你再过来，打你哦。尾熊它怀孕35天吧，它出世的时候5cm，然后还没有成长完的，然后它爬进妈妈的 pocket， 然后活5-6个月，然后第8个月它才可以出来啊。我也是差不多这样啊，我也是无尾熊。我们现在到了第一天的 hotel， 没有第一天呢，第2天的 hotel， 结果这条水，我真是不舒服。他讲要抖动了半次啊，结果去搞一搞外面的东西，不够长。兔子耶，生的兔子啊！哇，那边好多！哇，那个鸟！你哭起来站起来，它们就飞了。你站啊！我们现在要煮晚餐，所以要拿材料。这样按了，突然间有给真的，所以我们要拿去他们那边煮，因为这里很大风。我们不是在车煮啊，拿去他的厨房。又不用浪费我们的 gas。铺好我们的床了，这样我们就住在这里了。还有接下来是13晚。我今天有点不舒服，头痛，肚子痛。答应的每一天一个影片，第一天的影片都还没有做出来。现在9点多。等一下我们想要拍这个。今天是 Christmas Eve， 现在才9点半。然后他们把人去睡觉了。他们都关灯了。还是他们11点59分起来开会什么？看圣诞老人有没有送礼物给他们呢？奇怪哦。还活着吗？全部关了暗暗的，他们的房间里面关了暗暗的。我们的邻居啊，他们出去吃东西回来哦，就关灯睡觉了。他们回来了，然后我们才要去煮晚餐嘛。你看啊。哎呀，看来没有关灯了。已经关灯了，本来是看书的他们。现在关灯了。现在关灯了。笑。好了，大自然的 icon 很好。Very good。但是我们有帐篷啊，我们不敢睡外面，怕太冷。这个也好啊，这个床软绵绵。Very good。看哪一天天气没有这样冷的时候，你睡外面吧。明天呢？明天看
看不太远的手术外面。好啦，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我们明天见。